Welcome to Interesting， 我是你们的大牙。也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逐渐刮起了绿色出行的一阵清风。在我们的生活中，使用最多的能源就是太阳能吧？毕竟地理老师说过，太阳能是取之不尽、用之不竭的嘛，便宜又环保，何乐而不为呢？所以，一群爱搞事情的工程师团队推出了一款太阳能电动汽车时，这款电动车具备 Wesno 自充电系统。外表看上去就像一辆中小型都市通勤车，利用覆盖在车顶的达 7.5 平方米面积的太阳能面板来吸收太阳能，产生电力，存入汽车电池。在阳光充足的白天，每天存入的电能可提供高达30公里的使用，在电池满电的情况下，可以提供250公里的续航里程。更神奇的是，甚至可以双向充电，也就是说，不仅作为一个电动汽车出行，还能作为一个移动的电源，为普通的家用电器提供电力，最大使用功率可达2000瓦。这样在夏季用电的高峰期也不用担心停电会让你热爆了。不要觉得这样的事价格会贵上天，零售价在不包含电池的情况下只需要1.6万欧元，而电池只需要花4000欧元购买就行。在这个共享时代，如果家庭条件不能够将肾带回家，还可以用相对较低的价格以月租的方式获得。设计者设计肾的目的就是为了让其成为流动性强的交通工具，十分适合上班一族使用。小编觉得不冲别的功能，就冲它能供家用电器的电，就非常值得我拼命赚钱带回它。因为中国南方的夏天不仅热，还总是停电，简直不想让人活下去。实在买不起，租一个也是很好的选择啊。只可惜国内好像还没出现呢。欢迎走进追着听，好吃好玩有趣多别东西，我们这里通通有美食吃啦，快上车！